在园林有个地方，像走进森林里的森林，可以给自己一个午后的仪式感。一杯黑钻拿铁端上桌，深沉的苦味带着温柔的香气，每一口都像是时间慢下来的提醒。搭配珍珠奶茶、戚风蛋糕，轻盈绵软的蛋糕里藏着微微 Q 弹的珍珠，奶茶的香甜和咖啡苦韵交错，在舌尖上跳起轻快的舞步。坐在有片森林里，阳光透过落地窗洒在桌面上，周围的绿意让心情也被柔和包覆。这一刻，没有工作，没有烦恼，只有咖啡的香气、甜点的味道，还有自己的呼吸。原来最浪漫的时光，就是能够静静的与自己对话。加入知味狗，让生活更美好。